贵州马江县有一队由廿几匹驴马组成的运输队伍，背负钢架、水泥、沙石穿行山之间，在高压输电工程扮演重要角色。一齐睇下。贵州马江县山势延绵，沟壑中横，咁好多输电铁塔嘅选址都系远离公路，咁货车无法到达，马帮就成为运输主力军。为了加快工程进度，施工单位未选择当地的马匹，而是联络更加高档、耐力更佳的四川凉山骡马。侯永德是这支马帮的领队，接到为二十几座输电铁塔运建材的工作之后，就带着廿三匹骡马搭乘货车由四川来到贵州。他说每座铁塔需要大约十吨建材，每匹骡马一次可以驮大约150公斤。钢筋嘛，它长，长了它身上浑身它都使劲抵着那个树，它就把这个钢筋抵翻了，马就摔了。所以说钢筋嘛，就是危险性最大。行了大约一个钟，马帮到达山顶，卸低货之后，侯永德的手亦都被划破。哎，经常有，经常有。哎，手上有个是吧，脚上嘛有个是，你知道钢筋或者什么绑砸的时候也是这样。这条建设中的高压电缆线路全长近10公里，是贵州省重点工业项目保障工程，受到疫情影响工期延误。现在就是材料这一块啊，就在加紧的催厂家尽快的发货，这个马匹也不够，现在又在联系了10多匹的马匹，也马上到了。工期都比较紧，所以说哎，只要你马来了，能干多少尽力干就行了。施工单位期望尽量追赶工程进度。无线电视记者周海欣报道。